欢迎收看00后藏族姑娘在家的日常 vlog。今天和妈妈在家做一个藏族的美食——蕨马酥油汤。今天又是晴朗的一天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转过去，看看我们美丽的村庄，山下人间。今天又是天气非常好的一天啊！好久都没给大家录日常了，今天又来给大家拍一个视频吧。今天妈妈要给我做蕨马，就是人参果的酥油汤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怎么做的吧。好久没有这么认真拍视频了，感觉有一点点生疏了。家里不开灯，有一丁点的黑，开一下灯，还是开灯吧。妈妈在那边开始准备做了，这个是妈妈准备好的面，我们的蕨马，也就是人参果，加一个水。就够我和爸爸还有妈妈，我们3个吃就可以了。撅着手啊，妈妈先洗个手。然后他已经开始在做，他在做面疙瘩。看一下啊，就这样把它面弄成小汤圆，然后等一下跟酥油还有蕨马一起搅拌在一起吃。啊，真的是人间的美味。我们家勤快的妈妈，她是非常勤快的，对吧？你们看一下，哇，这就是蕨马哈，3个人吃这么一大盆就可以了。哇，这个蕨马，看一下，好好吃的感觉，有点像那个八宝粥。我尝一个，看一下熟了没有，手是洗的哈，谢谢。已经完全熟了，就等妈妈把小汤圆弄完就可以了。这个蕨马是真的很好吃啊，忍不住我多吃几个。爸爸去输液了，等一下回来他吃这个，他的病都马上好起来了。辛苦了，你辛苦了。哼，这50块钱谁的？谢谢啊，那我就装了，谢谢你。能吃酥油汤圆还可以，捡到了50块钱，今天我赚了，真的。生个火，准备开始煮疙瘩，还有酥油喽。看着这个火真的很温馨。把疙瘩蒸一下，这样吃起来是酥脆的，很好吃。10分钟之后就可以了。开锅，小汤圆看起来好好吃的样子。下一步，酥油往锅里面放，油要糊了。这么一头酥油就够我们吃了。再放几分钟就可以了。好喽，把蕨马放进去，搅拌好，让蕨马在酥油里面再给它加热一遍。小汤圆给放进去，爸爸又准备打酥油针。啊，看着好香，好有食欲呀！
放一点蜂蜜进去。妈妈又在打酥油炒。外婆，漂亮的外婆。都吃得好香啊！